每年开春，太多狗狗因这个问题离开了主人。老人常说，开春过后狗窝壳，阎王不叫狗自亡。狗狗一旦窝壳了，基本熬不过春天。那么，究竟什么是全窝壳呢？刚开始，狗狗会呼吸急促到吸气，慢慢的开始咔咔咔的干咳，嗓子像被卡住一样。严重的开始没有精神，不想吃饭，慢慢就去了汪星。这就是养狗人所说的全窝壳。出现这种症状的狗狗，带去宠物医院，好不好？几千块都没了。其实这种情况咱们在家就能解决，这个方法也已经救了很多狗狗。养狗的家长记得收藏转发，让这个方法帮助更多毛孩子。我们用毒益清给狗狗灌服，连续喂上3、5天，狗狗就能活蹦乱跳了。平时健康的狗狗喂2天还可以提前防备。学会的家长点击主页店铺就能给狗狗备上2瓶。